别把人当工具。赵露思喊出我不干了之后，赵露思如何把痛点变成后来者的路标？沉默被打破的瞬间。8月初的夜晚，空气里带着一丝潮湿的热意，本该是平静无波的时刻。可就在直播间的光影交错中，赵露思抬起头，用一种既平和又坚定的语气吐出了那句我不干了。那声音不高，却像一粒子弹击穿了屏幕，穿透了每一个人的心。这并非一时的情绪失控，而是长久压抑后的决绝释放。他的眼神既有疲惫，也有不容退缩的锋芒。那一刻，观众们不只是听见了一句话，而是感受到了一个人在被逼至极限后的呐喊。他击碎了沉默的湖面，激起的涟漪迅速扩散到整个娱乐圈，乃至每一个曾在工作和生活中被忽视、被消耗的人心中。为什么这句话久久不散？娱乐圈的热搜往往来得快，去得也快，但我不干了却像一颗长久悬挂的钟摆，不断敲击着人们的情绪。原因很简单，它触碰了无数人的痛点。多少人在职场中被要求无条件服从，被剥夺了选择权，情绪被忽视，健康被漠视，只剩下无休止的产出与绩效指标。这句话是一个人向庞大体系的反击，更是对不把人当人看的赤裸揭露。它之所以引起强烈共鸣，是因为太多人在其中看到了自己的影子，那份不甘，那份无力，还有那份渴望被尊重的心。从怀揣梦想到背负重压，18岁时，他带着一颗热爱表演的心踏进了娱乐行业。初入行时，他像所有新人一样，带着对舞台的憧憬和对未来的向往，全身心投入到每一次拍摄和每一个角色中。幸运的是，他凭借一部作品走红，一夜之间成为备受瞩目的新星。然而，走红并没有带来想象中的自由与尊重，取而代之的是高密度的工作安排，被动接受的角色分配，永无休止的通告与宣传。成绩被无限放大，失误被放大审视，甚至连疲惫和病痛都必须被掩盖。他发现自己曾经热爱的舞台正慢慢变成一条流水线，而自己不过是其中的一颗螺丝钉。单核依赖的隐形陷阱。在这个行业里，当一个艺人走红，团队往往会将所有资源集中倾斜给他。短期看，这似乎是一种高效的商业运作，但长期来看，这种单核依赖却潜藏巨大危机。他被迫承接超额的工作任务，身体和心理都在透支。与此同时，新人迟迟得不到培养和曝光的机会，团队缺乏后备力量，一旦他出现任何问题，整个运营体系都会陷入瘫痪。在这样的模式下，艺人被当作可无限产出的机器，而情感、健康、生活则被推到次要甚至无关紧要的位置。这是一种看不见的消耗，却能慢慢侵蚀一个人的热情与意志。合作与消耗的边界。在行业中，让当红艺人带动新人是一种常见的操作，本意是资源共享、互利共赢，但在实际执行中，这种安排常常演变为单方面的消耗。当节奏失衡、沟通缺位时，所谓的合作很容易沦为借人弃旧项目的手段。他需要频繁调整档期，接下并不适合自己的角色，甚至在剧本还未打磨完善的情况下仓促开工。外界只看到新作上线、综艺播出，却看不到幕后无数次深夜的加班和心理上的巨大压力。身体替灵魂请假。长期超负荷的工作不仅会让人感到疲惫，还会带来实质性的健康危机。他曾因过劳出现短时失语、体重骤降，心理评估中更是显示出焦虑与抑郁的倾向。健康绝不是可以用来交换的筹码，而是支撑职业生涯的根基。如果没有恢复与调整的时间，即便再高产，最终也会走向崩溃。他的经历再次证明，健康和创造力是相辅相成的，失去其一，另一项也会随之坍塌。掌控感的流失。一次代言调整的赔付，在没有任何提前沟通的情况下被直接划走，工作室的运营权迟迟未归还，原本10几人的团队被压缩到只剩几个人。这些变化不仅是物质上的损失，更是精神上的打击。对于创作者而言，财务安全感与团队稳定性同样重要。钱是对努力的认可，也是对未来的保障，
团队是彼此信任与情感的依托。当这些被剥夺时，人很容易陷入无力与焦虑的泥沼。拖延与晋升的隐形伤害。解约谈判一再拖延，期间还不断收到最好不要有动态的暗示。这种表面上的平静，其实是用时间将伤口按在水下，逼迫人窒息。拖延消耗的是耐心，晋升剥夺的是外界的关注与支持。不确定的等待，比直接的冲突更令人崩溃。这种慢性消耗，就像不断侵蚀意志的细流，让人失去自我判断的勇气。契约精神的真意。契约的本质应该是平衡双方权益，建立信任与秩序的桥梁。但当条款不对等，执行缺乏善意时，它就会变成束缚人的锁链。真正的契约精神是公平、透明、可协商的，而不是利用漏洞进行单方面压制。只有在互相尊重与理解的前提下，合约才具备长久的生命力。发声的策略与力量。一次助农直播中，他坚持零抽成，用行动切断利益绑定。这不仅仅是情绪化的反击，更是一种策略性的自我表达。在信息高度透明的时代，公众的关注和监督可以迫使制度进行改善。发声不仅是为了自己争取权益，更是为了让更多人看见问题的存在。别把人当工具的警醒。艺人不是摇钱树，更不是工具。这句话看似简单，却戳破了行业长期存在的问题。当短期利益被无限放大，人本身的价值就会被忽视，作品质量随之下降，观众失去信任，最终伤害的是整个行业。真正的长久之道是把人当作有情感、有尊严的创作者，而不是生产线上的零件。新人与顶流的共同困境。新人常因缺乏经验，在签约时放弃了许多本该属于自己的权利，顶流则因担心失去地位，不敢拒绝过度的安排，不敢停下来休息。真正的成熟，不是永远逞强，而是敢于承认我需要帮助。当越来越多人在规则内发声，行业才会被迫优化，让每一位创作者都有喘息与成长的空间。公众推动的力量。公众的力量既可以成就一个人，也可以推动一个行业的变革。真正有意义的支持，不是盲目站队，而是推动规则更加公平，让心理健康与修整机制成为标配。当更多人开始关心创作者的身心状态，后来者才能少走弯路，少流不必要的眼泪。把痛点变成路标。每一次发声，每一次披露细节，每一次讨论健康，都是在把个人的困境转化为公共议题。这些痛苦与经历会成为后来者的警示牌，让他们在面对类似困境时，知道可以如何选择，如何保护自己。从我不干了到我再出发。真正的胜利不是击败谁，而是让更多人能够健康、稳定地走得更远。当一个人被当作有尊严、有情感的个体去对待时，他的创作会更真诚，他的舞台会更长久。愿每个人都拥有说不的勇气，也拥有继续热爱的底气。因为尊重是所有美好发生的起点。感谢你读到这里。如果这些故事和思考曾触动你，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。你认为合约、健康、发声之间应该如何找到平衡？如果是你，会如何与团队或合作方重建信任与边界？请点赞、订阅，并将这篇文章分享给需要的人。你的每一次参与，都可能让更多人听到这样的声音，也让更多创作者被温柔以待。